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把南瓜放到油锅里炸，出锅瞬间变成全家人都喜欢吃的美食，外酥里糯。做法比煮泡面还简单，树上摘的南瓜切成小块，水开上气蒸20分钟，蒸出来的水留着备用。再用我的铲子把南瓜压成泥，喜欢吃甜的就多放点白糖，再加2大勺白色的糯米粉，揉成这种不粘手的面团，揪一块搓成圆饼形状，再准备这个黄色面包糠，它才是酥脆好吃的关键。9块9，现在就有3大包，非常划算。把南瓜饼先蘸一遍清水，再裹上面包糠，裹成我这个样子，5成油温下锅炸，中小火慢炸，炸至两面金黄浮起即可，软糯香甜。你也收藏给孩子做起来吧。